Tandır soğukçur tongın ciktinena Deks ulumar konsu tağ Tandır tombi çüci çermbip Sambarın dubba tamçıdan dırıqsığı Ariyal haykat dağlıdan objinirkedi Çölüm tağda meykennim tan Ruvaken cidanım çizim pır Tamçıdır kadıb dağı çürtünü Vardan sevlamarın boçi Dağı şorup emmiğ damcıgni Kvetin çimburguni civzonti Kalson tükcü ngücübü saldı solu Kanımzağ dursumu garbe körüsen Pemma karacim ben yıkına Sozuru namnyuk tirtunu capsa sol Kaktir lama namla sol bandin Zalım zibi gendüm çoğni tan Tükcü lortuğum yambim tağma va Annak çuttan beri rebi tercüçen Kurndi çükür tobil honçını ba Çemide gözleri javla sol bandi Kipşakım çinin rola cipsiktiri Çemide gözleri yomçılık tüyüktirim zodu Vıdıksal honçın namkin nancırı ba Cimidağla bir javla sol bandi Pağban ciktin avanşık tükcin çılın Ruva tarlın rudu bir tekunun çoğu Cilsede tondan alhonçinen halmcurpa Cimidi gelbim yekuru sorbandi Şehtar gelbi tibu cevala Nohtar tibi wanşu khawarı Soğan pamçuk düngala rantulurngü Cimidi çüce wan buru sorbandi Tuma vabci deksini butonu Mançıl manır monsum domzıdı pa Sevlama deksı çüceci Tambi nimi javla sorvandı Samçuk telin kurun onjirim bemala Kanımzan çürkür tombal honçını pa Ngardan ronsudu zogba limdilisler Virmedin akı wan buruk sorvandı Toncudur gombi şenli ve sevla po Simlirik toncimbi ranjeler ton Rang gombi trotser ni batan Khaltur timnyama choba voyon Domin zela mun barashan chuvkan Kvatvutan bi jalmsana sanmzada par Savlami javla sorvandi Kalson tükji shenji lavdu sol Tonji de gombar tobar shenji lo Riksel nonki jankunu sallapi Chuzog domi chumtan yok batan Kamza çürkü ngovorok şige Chü Cem çoğutan barngayı cibzon şen Arnyuk dihtan rücel savuk vakti dani Çoğmanın sosu rankılı çürtüne ba Tartı uğdur ciyen çansarın gomzadın dede Oğmanın çücü venci poçana Tixim serci kenci ngovo nide Ransım çürkü ngonsımın tomzadı ba Sevlama namla sorbandi Şirtar zon yelna tağbatan Nahtarın zimbi semnide çolbatan Vardı udaksala rongo kibar Tiximi deksiga namci tükciyi Kendi racide çolvere şenci Nam katan nyambi simçin tamçici tondu Yon tog bra zobi serji kövji hir nga da damba Chaw tog dorjin chen chen bo kompon Katsin danyan la tobrapsha Di tobrapsha yu chit zoba chen bo nonche nye tikyo ngondu chui Kamzom la mi jal lontan zimdin danyi Drangnim chabrapshi bala Tomar la ton var tog zonton tamaran juk ton ton Sumyo pali Di tombo son erni ba zonton shabaga kamni yanson 顶礼大安根本上师，祈祷大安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极有情伏魔，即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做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和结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哦，他说顿点年了。 tumo shi ngundu tang tumo nang ngundu nyamla nar nguzi chalak nyelam poyu chatta sumyo bali ti tombo
kap tombo tini la tamushi ngonjo la talmjur ni berkawata na tse martak batang kuri nyami le jemdi ta thari phayon kyunyin tam batang tuyo pale ti tombo sum konda tan sanni ta na jiwa le jemdi tam ba kam ni tis 所选之论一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慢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上师分六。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业之因果。다 대런 것돈 지바 리 짐지지 튼들라 去年比年次个人吧当或者去的人吧你有把哩的同步的工作说明你把个概念而今天所选的第四业之因果，同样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闻法的方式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所选之法。或者理解的或者去的人吧啦分享没给力。Drupshar Givili, Tamchi Lijiran in the Tambatan, Sumio Bali, Titombo Gamnius. 而所宣之法是第四业之因果，同样分为所断之不善业和因去之善业，一切是业之自性，分三。而首先所宣的是第一。Titombo Tenila Li双下mergi li la chiyo bali tombo li je li sim ngakli je iki li sim tang chiyo bali li je li sim shi ba ka kamien 所断之不善业分为10种，也就是生三业和欲四业和意三业分为10种。而首先所选的是生三业。理解理什啦，structure 八档，马身八零八档，多比六百零八档，什么有八零呢？地东部structure 八十八个概念。生之三恶业有分为杀生、不欲取和邪淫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杀生。他structure 八的人啦。当多吃几个呢？structure 八档，热当几个呢？structure 八档，多么几个呢？structure 八，得到生药，天地讲呢structure 八多吃几个呢？structure 难的，热当几个呢？structure 难。Tumuji goni structure nandas dorna parbo mugum tundro lasoban dorna kanyonjum rang sunduji kanonda chibago parbo simchin tug chokwan bongabar shiba la structure bas in this 那么杀生同样分为就是诚心所思而所杀生，或是贪心所思而杀生，或者是痴心所思而杀生。不管是贪心所杀，或者诚心所杀，或者说痴心所杀，总之是说对境是人或者是动物，那么就是有这样一种欲杀的这种动机所思，而把就是说这个命断尽的话，那么这就称之为杀生。Zerdang goni structure nandas, Htamuk gondi and Dochak goni structure nandas, Htamuk goni structure nandas, Dorna Parbo Tundro in a main in a Simchin Tug, Strucko Wampo, Gabar Shipal La structure bas, Tirta Strucko Wampo Gabar Shipal La structure back on Meta. 那么总之，同样不管是因诚心所杀，或者说贪心所杀，或痴心所杀，总之所杀这对境是人或者动物。那么自就是说自对境，就是说明断境的。那么这种就属于是杀生，也就是不善业的杀生。我也得，
Tia Matson do Chagdan, Jirdan, Tumuk, Kenyan Hoa Maimpa, where na Zenti, Stroke Chapala, Runk, Jis Yaramshi Batan, Runk, Chit, Stroke Mafche Janzina, Zenti, Runk Chitala, Stroke Chanayan. Structure Duba, Mergiva, Danda, Duban John Riz. 不光是车人，也就是说诚心所杀，或者说贪心所杀，或痴心所杀，而不是这种，而是比如说见到别人杀生随喜，那么或者说别人为了自己而所杀，同样属于就是杀生不善业的杀生，同样有杀生是罪过的。哦，也对。他印第安人都他个他连mergi va chud chaque yopi kavs zazu nyanda de ta le mergi va chud dungal jonzi ke jirini mergi va chud kain muzangun ti nang yang ki chaperchen Mergiva Chiganang, Liji Liaxum Gunang, Tartago, Structuba, Tug, or Dubasi Guna, Mergiva, Rank, Muzing Gunaris. 那么，总之就是说，此次在宣讲十种不善业的时候，应该认真的谛听，因为痛苦的因是什么？痛苦的因就是十种不善业。尤其现在是在宣讲十种不善业当中的善恶业当中的杀生，那么宣讲知识，希望大众铭记于心。Tertav ke dungal chipsi kanate rje mergiva linkali mergiva chut nguzangoner nguzanda da tertav la nganchu sipala josim yokoner shunchut tertav majisam chik tamcha yokoner Tarta Runkali Mergiva Shiband Musang Higoneris. 那么，总之就是说，痛苦的因就是十种不善业。那么，十种不善业在宣讲知识，大众要认识，认识以后，以前所造的十种不善业，也要应该有忏悔心，以后就应该有戒心。尤其现今有这种十种不善业的行为，要认识而断除。哦呀。Structure Dugba, structure Mergiva, sing to the Chimsians, and then a shack yoji, Tertavla, shack yopicaps, structure Dugba, and the Musan, Targan, structure Dugba Ranla, Chims York, Chims of Shiz, Dugba Chims York. Ta Tartak Casina, structure Dugba Chim Shekok. Ta Shinchu, structure Dugba Terta, the Dom Sim Chims. Rangaran Lanate, Tao Chud, Shed, Chushan, the Cash on the mine, the Dachu, Yamselin, Lalan, and Dave Conerin, Terta, number Tamchio, and he goes. 现今在讲解杀生的过患是杀生是十种不善业的是不善业，因此之故在宣讲知识认真而听，要认识以后之前所杀的这种过患，或者现今所杀的这种过患，那么以后对杀生有何种这种戒心，那么此是要实践而奉行的。我这对，他会拿卡上去那边来洗瓦达的，捉住生度的狗呢。Structure sing to the where na Zidong Kenyan Honda, the Paralpo, or just our Sajans Yenna, Tertavla, structure back Zidong Kenyan Honda, structure barry, Dandaka, structure could do by Yoneris, Mergivaris, or Paralpo, where na Shatan, Papa Chundut, Arzenla, Chaksimji, Guni, Structure. No church can near on the government, structure Paris. Htumchi Gone structure, get the governor Mahi that give a Yimbert Blum that the structure bar. Third town, the Htumuk Gone structure bas in this. Dona structure bas in Dujita Carizina, Ta Ranli Argent Chernus,
대 셈진 담도나 메나 쪽쪽던도 가인 셈잔즈 그연더니 좀때 디스쪽 왕보드 랭크 대 응가버 시발라 다 스톡죠 바스데 드바트리스 那么总之杀生，那么杀生之前也宣讲过的，比如说诚心所杀而杀生，比如说与原地相遇而杀死，那么诚心所杀，那么这就属于是诚心所杀而杀生。接着是贪心，比如说贪用别人的这个皮或者肉，那么这样杀生称之为是贪心所杀。愚痴之心，比如说就不明因果的，认为这种杀生是一种善业，那么这就称为是愚痴所杀。总之的杀生是什么？就是出自以外的一切有情。不管是人或动物，那么断绝就是他的性命，那么此就称之为杀生是不善业的。哦呀，这到了捉把个得把些的，捉把个猎些的，个呢，他这到很多这些那都没什么跟人话，咱捉把咱这人个捉把咱这马子呢，人家会拿。人个人个捉马真呐，人个捉接巴啦，对啦，即使一人一拿，让啦那的捉这个都把人家的，让就有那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杀生的过患或者杀生之孽。那么不管是贪心、嗔心、痴心所杀的，不光是此等，而就是比如见到别人所杀而随喜的话，那么自然同样这个罪状，你仍然是能就是居住的。哦呀，对，对马子那个会拿人个这个马质，人个人来呢，这个吃的好些马骨，人个这个吃饱了，一人就是一人马心呐，人家人个吃的了，这个真呐，人来呢，人家这个这个你把种就有那日子。那么不光是此等，就是比如说，就是自己没有亲自去杀生，也没有唆使别人去杀生，也没有见到别人杀生者随喜。那么别人杀生以后自己享用，仍然有这样杀生的罪状的。哦呀，对，会拿考证的或者人不去个更正了嘛？那送有把带的，会拿他人个。切的做马质，人啦做第做的好些人个马骨，听出了人个做这把来人个即使一样马质，那样呢会那对人个感受些伢的会那出版的人出开的，伢的出版的出比高时，他用到他们自己。다 소년 르긴담 바가 니그 chama 속바든 속지인 다티 속바든 속가서 긴담 발락 수아즈 고니 샤즈 수고삼 더타고는 긴담 발락 수아가 쳇데 셈칭그 쪽쳇 디 긴담 발라 디 수아드 카드 정지잔즈 옛나 디 긴담 바 용족라 structure你把的真正中就有那的意思。那么此等杀生的话，不管是说，比如说，那么就是说自己没有就是不为自己所自己不为自己杀，或者是没有唆使别人杀，也没有随喜别人杀生。那么比如说今天在这个金堂，明天在金堂里过去参加法会。那么比如说这个施主说明天在我们家里这个就是僧众这个开法会的，我要供养僧众，而问僧众供养就杀生而供养肉的话，那么此就是杀生以后享用的话，自然就是这个杀生的罪障同样是居住得到的。会那那俺们这些那些古努的大路你和什吃，你和什吃个我的我嘛听着人的，但做吧，可能人做吧这个听人的，会那上人就算个听那拉玛查瓦是装起来的，他这个我这个着普完着。当真的，快捷的，听着，这个主办人东开起的呢，这都是个用的这个，他这个
Congo Juban Sonerin, Tachi Sirmachaka, Tonjizig, has a go, Zeda, the Yembe, Ranga, Gokag Simpsons, Sadra Lu, the Zok Chazina, said Yembe, Ranga, and Gokana Mapsana, Zenland and the town, not in Hanyo go, Zeda, Simpson Sakap Chukti had knew that Serion, Lama Tava Tangin and the Timinda Unit. Terta tenan the chit of Lamatawa Sakapching the Mare, Sajila Gisiaron in the Mare, Lamatawa chit of Sadna Son Mare, Mare Tanan, the Dandan Dindazon, the Shatter, Lamatavala, had a moonary chit, had nunary, had sandrin, the Indico, and the Tazank, Lamatavala, and a structure, Dupa Teta, and John Gioneris. 比如说20-30年之前的话，在牧区的话是这样，比如说一个家庭年送焚炉年饰，或者是金刚诀，或者八大发心，这种就是衣柜的时候，哦，明天我们家要年送衣柜，那么就要供养生中肉，要么就自己家的家主就是杀死，要么自己家主没有杀死的话，别人家就说你杀个家主吧，我来买你的肉，就是如是而供养。那么虽然这些上司和僧众没有就是说。没有就是亲自去杀生，也没有就唆使他们杀生，也没有随喜他们杀生，但是为了僧众供养他们而回向给他们以后，同样的这些上师和僧众们同样有杀生的罪过的，享用了同样有居住罪过的。哦呀，对道理。他安处路，他这个讲这个蒙个因素，讲这个蒙个而且也亲的人呐就莫这个等于。下scenery, dark scenery, mock scenery, dark scenery, more cheeky in this. 比如说，在这个10年或者15年以前的话，在雅金的僧众也有吃肉的，那么当然就是吃肉的是少的，不吃肉的是多的。对不对？有那里，对有这个叫打东家的公司。就么这话他们觉得以后那么热的，这从嘛拉卡送这个两个拉卡送这个，他从嘛个也能汉人教、越南教，你们讲他这个那个我们这从嘛来的年代到呢，那个这个跨国的年代对不对？印度讲呢，他就是蒙古加东。蒙古个汉人送这个，这会拿热那几个你妈等了，甚至蒙古个这找到真的是。那么，比如说，在这个秋季的大元盛会，在大元盛会听闻以后，就要上山去区分邮寄。那么，区分邮寄只是很多当时的话，很多僧众就买肉上山以后，中午的话，要么就炒跟这个蔬菜炒肉，或者是要么就做这个肉汤。入室以后有100千的这个僧众肉，就是说这个买肉以后有很多的这个就是家主被宰杀呢。对不对？对的。这那边那当地也请跟他看这个呢，对不对？对他做下等着人的，这俺就那做马山的做下啥马的，那西拉马的，去个这些，然后当地的下那这个的当地的，呀，是这商业马山的，然后商业洋山的，当参过那马山过呢，参这样子的。这做这个的，他看这个干那呢，下的对的，当然大家也看，对不对？但是，那么之前的话，比如说在秋季的时候，就是在雅金边上就会杀家猪。那么当时我就去，就上次我就去以后，跟他们就是说辩论，就是让他们不要杀生，因为这也不是屠宰场，这是修法的场所。那么当时他们就是会同意，但是他们就是在半夜之时而杀而消除的，这样经常就这样在就是争吵而争斗。对不对？他本身的那骆驼嘛是买个的，跟他们把黑市的，现在看嘛的手下嘛用的呢，我也现在的呢，长期俺家的的下，因为别人那开始下的钱用的，那样从对到的，他这个我嘛人这个吃的啦，他先前这个肉他这个俺去吃。
할람 자만 쳤다는 데 쪽전전이 된디거나 조실 지 제때 손데 쪽전는 말 나 쪽주다 혹세는 말했단 전탐치고 조실 그 한요니 세데 그렇게는 샘증 쪽도 자데 제라오네 제라온디는 조실 그 한요 삼다데 데 쪽자데 제라오네는 렌렌렌르다는 데 긴담 발라 쪽쪽 득바데 정거스 那么当时的话没有，最后就没有任何办法。为什么呢？因为僧众就是吃肉，吃肉以后这些虽然在此处不允许杀生的话，那么最后就是说，要么就在半夜，要么就在其他地方杀了以后，最后到这里。那么这些杀生并非是僧众去唆使他们，或是为他们而杀生，这种是没有。但是他们就是为了僧众吃这个肉而就是杀生以后，自然僧众同样具足如是杀生的过患。대인디 거는 뜻은 니 다지 니라 초 샘증 쪽 마프스나 카만이네 처마가 쪽 쳤잖아 다 디라가는 렁그 조스르게 다 함마자 킬리다 돈다는 대 한요는 요는 한요는 마오티 합존은 요는 합존은 마오티 샘증 쪽 왔잖아 요는 말은 대인디 거는 제대로 대 야친 추거그 조스르 처마 되게 다 소 르흥그 값스 하다 니 도막 찍 하지 독시다는 데 마로 찍데 카난 좀 만년 제데 킬리 고 제데 마초섬 칼선 킬리 캡축 디 조르트 랑고는 데 마실라 카킬리나 아 딤툴 로제 니글라 카킬리나 로섬 주제르가 카킬리 어 딤툴 도르나 사카 마자지 킬링선 흐가 마자지 킬링선나 다 킬링 고 제다 다스타 가서 거나 야친 추거나 하잔다 할람 다 파르치와 메크즈나 쇼그너리스 因此，知故呢，每次区分有机知识，那么少的时候50头，多的话就是100头，如是会宰杀的。那么最后就无法禁止之后，那么自然就最后就是要求，就是因为没有吃肉的话，那么自然他们也不会销售。因此，知故要求僧众在区分有机知识，不允许吃肉。那么之后呢，因为这样没有买肉的话，就也没有买肉的。因此，知故就是最后就要求在区分有机知识，哪怕是微细的一个肉块，那么都不允许享有。那么之上最后就是，比如说医生能戒肉的，最好30年戒肉的，比如说杀生的这种肉戒，或者自然死亡的肉戒。那么如是强调以后，现今的话吃肉者是很稀少的。때문에 하킬린 지지데 치케르지나 하킬린 이즈 고지트 하마자 하사나 득바요데 생두지데 치케르지나 뜻다 대우체가 그 치트 손다데 하 셈첸 좀 마쳤나 zan그 뜨거 뇨섬데 디셔데 대뇨 뇨너리 뜨거 잔너리 닙섬데 디셔데 스트럭처는 단다가 스트럭처 득바드 종지요너리스 因此知故一定要戒肉，戒肉就是吃肉有吃肉的过患。强调的原因就是说，虽然没有去是亲自去杀，或者没有说是别人去杀，但是说吃肉的话，自然别人就认为他会吃肉，因此就会宰杀这个家畜，而就是出售。那么这样的话，同样吃肉者同样有这个杀生的过患。得为那打告诉也去那。Habzono regione mare, Hagnono regione mare, Hazano regione mare, Conconda indicon, where na Nindi Hazatile, ta Nima Dunganena, Simchin, ta Zipching up to Jamancho the party or something. Ta Ericas again the Batamchik Hamaziti, the Simchin of Sicker structure on Marsi. 因此，知故呢，现今就是说，在养亲的话，就是买肉和吃肉的，竟然就是没有。没有的话，比如说以前的话，7天当中，也就是说最少的话50-60头，多的话是100头，那么会宰杀的。而现今没有吃肉之故，那么现今就没有这种现象。对的，会那俺觉得是那你冲淡地啥的了，但落实个呢。 첨성식 다 라마 루다 족 첨 마샤나 다 로식나 첨성리리게 아르냐리 트그리 제가 병아리 무샤는 시가는 말. 저 시가는 말. 다 회나
돈 저거 니슨 섬지 치즈요 발라나 dim즈 점선도 화요네리 무샤는 지가 말 다 뜻신 그 값은 따르다 값은 다지나 할름 로치게나 다 카일론즈 금만다 그 샤는다 dim다 시리 그니리 어요다 땀마르도 저서 뭐마 샤는즈 다 공부인네리스 比如说，在以前在这个长台地区的话，每一家的话，那么每一家一年最少就是杀生就是5-6头，多则就10至15头。比如说山羊、绵羊或者是这个牛，那么就杀生这个如实多多。而现今的话几乎没有，除非是低孽子而偷盗而杀的1、2只有没有？而现今几乎是没有的。哦。 Terta ndi chok de passing du jite rang machine zang shina zang rang la ngue ne ti chit de san na de ban jong ju ne ris 因此，只顾就是杀生者过婚呢，比如说自己没有杀生，而别人杀了为自己而回向，就是为你所杀的话，自然这个罪状同样你也能得到。哦呀，对，对ndi kana tarta chinamba jair ke sachalan dan jobta ne ria jair ke sachalan dan jobta ne khoirna kha zanat jair ke sachalan mon te mon rita ne ta chi jair ke sachala gimni inna tawa inna chumu inna ta chi rang te chi san 마스지 잔지나 다 랑가 주 차르티게 데 르잔지 데 셈칭게 스토다 몬보즈 데 자고요 조 하고나스 接着呢，大众去思维一下汉地。那么汉地的话，那么就是吃肉者很多，不管是在家居士或者出家众。那么只要你吃肉的话，虽然你没有亲自去杀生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你吃肉了。那么吃肉的话，那么这个罪过是怎么样的？自然你自己诚实的话呢，很明了的。哦呀，对不对？或者呢，达达加一个啥子呢？或者呢？ 시락 시그네나 ndans jobta 시락 시그네나 ndan jobta 디 시락 시그네나 산트 시샤나 셈칭 쪽자 잔트 다치 시라네나 니 몽보그 쪽자 거는 말이 니 신니즈그 안출사데 고르쇼 이다데 데 지금 셈칭 쪽만 잡거는 리타는 디 쪽쪽 득바트 디 샤트 가능한 손쓰때 디체데 문에는 그 카드 잔라 종고서 잔그 카드 잔을 섬데 디 셈칭 쪽도 잔르네 가능한 카드 손쓰때라 단단든그 스트럭처리그 어득바데 종지원리스 比如说，你们去思维一下汉地的这个屠宰场，虽然屠宰的人员是很少的，因为现今是用机器在屠宰，人员是很少的，但是所杀的，比如说就是说，他回向是什么？回向就是凡是吃肉者，就是为了他们而杀生，因此只顾凡是这个肉，就是说吃到口里的话，那么自然他是如实而做回向的，那么这个罪过仍然是同时都居住。哦，对，但的，但。 ngi sing du jit nganchu yachin natim khasanare ngachawo kir ke lama tawa ke khasanare tachaga dukha chimbu yonre tachaga talogchi sena mari jailna te khasan mo yonre ne ta tachaga dukha chenre ne lingandi zena mari tachaga kyon zena mari de chizener zena tang yanchu uchega kon terta terta jinda rang cheta mai na na kha mo za chanren rang la chok chok dikpa mo zo yon o tang chinna bar jain na yo bi ka san na te nganchu to na kha mo za chanren kha mo za charti kon chok chok dikpa mo zo na te yon ren tarta uchega chok chok dikpa yo pa la chok chok dikpa yimba la yimbar to na te ngu san da 다 셰파시 사데 투너 셰파시 고너는 다 쪽쪽 득방아 몽 요즈데 셰파 마음시다 쩌르 저나케 득바데 데 딱지지가 하는 말이니 셰파시 고너 득발라 득바임 버도 모히다데 데 득콘소 따르트 거는 조바티데 순초 멋지 삼지 담자 이제다 결체네스
那么这样宣讲，并非是说以前藏地有这个上师和僧众们，他们是相用柔的。那么相用柔以后，那么就是他们是有罪过的，而并非是让你们去对他们生起邪见，也并非是指责，就是汉地有很多吃肉的，那么吃肉他们是恶孽，是他们是地孽者，并非是指责他们，而是说我们现今就是以前就是说所吃的有多少，那么此等罪观就是让你们认识以后就是要叫忏悔。现今到了忏悔的时间，而并非是指责之事，也就是以前所做的这样一种罪过的话，要忏悔以后要有戒心，而是自己如实去奉行的。哦，这是，那这个德巴因不得我人比切的lang也真难巴了，现在的那么多，我给个那么这完了，大陆这地方都快全部因那里，加尔给我那他，加些个给我那地方说这个那里呢，他另安巴因那里是的，他那你这个这个三百个马的，人个德巴我人比切的lang也真难巴了，现在的是。这样讲解的原因就是让你们认识此等罪障或者是过患而认识而讲解，并非是以前的这个就是藏地的上师或僧人们相用柔，而就是让你们对他们生起邪见，也并非是就是让你们就指责汉地有很多就是众生吃肉，而就是轻视或者指责他们，并非是这样。这样讲解是原因就是让你们就要认识以前有这样的过患而做忏悔的。哦呀，这是的是。다 디와 마스지 손는다나래 그가 디와 마스지 다 회나는 시바 남정 심무그 디 통화도 문통화 세바 정지 무춘 대 스트럭처 어드바 요너리스 스트럭처 요너리스那么不光是这些，就是说，比如说，就是儿童们又是怎么找杀生孽的呢？杀孽的呢？那么这些小朋友在游戏就是玩耍之时呢，在看见或没看见当中所杀的生命的话，数也数不清的。他呢，我这个当人这个说，托的，也去第一，啥子来？这件做完，第二第十八样出的，做。那么就甚至在夏季手里拿着这个牛鞭或者皮鞭抽打着大地的时候，那么就是所杀的这个寒生也是不计其数的。对那里，我那我这个交际匆匆他做，我这个人那对不对那里？交际匆匆他做的，他这个节目这就是拉那个有办的装的，对这个。我托写的啥托写的，看那人那写着了说，他这个拉那人家是这个过年家是装的的，这就让也是马西就说的呢，看那人那也看到呢，他这个啥说这个咱们这个的呢，把不说这个毛没啥子这个呢嘛的，他听那是写的呢，我嘛心情毛搞呢的，说的这就就那的，听着。那讲呢，我嘛让了说这个你把没啥子的呢，他说这个你把装没把子等着有那的是。那么真心去沉思的话是这样的，不光是他们，就是现在的儿童。我们以前在儿童之时，比如说在夏季的时候，手中拿着这个木块抽打着这个大地，或者说手中拿着皮鞭抽打，因为这个就是夏季的这个草丛当中，这个就是说寒生是很多的，一抽打的话，自然会就是杀很多，自认为就是没有杀过生，其实这种就是行为，就已造成了很多就是说杀了很多生的这种罪患。天然的没那么说出去里头可能听到吧，真不的那些切实的人给维持，我们同真就讲话，忙着怕忙的话，那么就三年，他这个龙学罢了，什么真不理讲可见我们这些人有多么的残忍，就是说这样以杀生的食物来过日子，简直跟罗刹一样，就是惨无人道。母牛以生为我们所食用，为人类提供牛奶，如同父亲和母亲一样养育我们，可谓是恩深似海的。可是我们又怎么样对待他们的呢？就是将他们杀了以后就喝他们的血，吃他们的肉。想到这些，人类简直比罗刹更狠更恶。哦，对，但是这我们让这个
mudnam structure little konala dindan structure konala little latin where na strimbo na janda the in reason ta where na chinamba jay ke sacha la sik tu danana ta structure jilla chinda zke tham kibarina structure jilla chinda zke tham kiba mat back on the structure la Munda gonate, structure la tam monk natsuji gonenate, structure gona, tamuma, mumuzina, stimbuta, janja gonate, structure balag, tam kibater tavaris. 真是这样的，就是说，因为人类就是以杀生而过日子，简直跟罗刹是一样的。你们思维一下汉地，或者说观察一下汉地的话，他们杀生的这种善巧种种方便而杀生，这样子是很多的。以此而杀生，真的跟这个罗刹是没有任何两样的。也是。现在把这个说起来，为哪啥看的的，点样的，这个呢的对的呢？ 这班不着吃炖着人这么着哈lâm家要跟哈lâm家炖着要这他们吃的sallu sig jana mar sallu这么着人家他们把一的 sallu 有那意思 比如说，你们去观察一下这个汉地的一个餐厅当中，那么餐厅当中的，比如说这种韩生，那么就是种类就是不是一两种，而是有100种种类。那么这样就是杀生的方式也并非是一种，同样是有100种方式而杀生的。听着，三路我们做成咱们的教呢，三路的三次到那的，咱们的家所特的都是讨厌要，对，咱们会那呢我觉得。 satongona yak arabe ke kokwa kapsi ma kon kokwa kapsi saton lu yak rabe kon na te nature jima kokwa di shusonie wakhwanie kakapsi da da sallu yak ta rabe kon na te shuso khmeni ji nang na cha tamchi shon lu yak rabe na ma kon chno zo goja sallu yak Ravre mag kone amnina shakda de sagoja yak Ravre mag kone te namgana na tsida de te sagoja yak ta Ravre na te dum da de sagoja yak Ravre na ten da de sagoja yak ja manda na chukta te rang rang simchi chukchak ri la na sotsir tamke na chukba ta yak 虽然是有100种这种动物，但是杀生的方式仍然是100种。比如说，就有些是割断头而就是杀生，有些是比如说就是说，剥皮而杀生，有些是为师之间就是开这个胸膛而杀生。那么自然就是有些就是说，比如说这外没有死而内就是内脏驱逐而杀生，有些就是说水中就是没有死而就是活着而珍住而杀生，有些比如说就没有死而在这个火中焚烧而杀生。那么比如说有些就是其他的种种就是说以种种的方便而在杀生的。哦呀，对不对？ 当我们rabri到呢，这个马和公呢，可zajur sajur一个那样，rabri到呢和菜地杂交样，当rabri呢和马和跟sam到呢杂交交，咱们这个啥子的样那是。 同样的，比如说有些动物就是为死而就是边吃边就是如是而杀生的有些就是已经死亡而是就是吃的有些就是说刚断气啊就如是而就吃完，种种是就是很多的。哦，也对。他得到印度个呢，的而且个么作家留的了，对呢，我们全部理解呢，他那个作家把它他们起吧得到的是。 因此，如果以人类的杀生如是而观察的话，真的比这个罗刹而更加的善巧，对杀生就更加的残忍，更加的善巧。对的。但第二嘛是呢，当个这五个杀生的人呐，五个杀生的人呐，他亲的人呐人格go族sem亲，拉鲁族go族sem亲的他们这的。 他这个罗马通、小通、马日、
chera zu vid chet shi kun tarang ko nate pama ko su razi de nate gozok semchin ko rant sun ritan nate tarna ta gozok semchin tamchi yara lolon son de joje mit roma mit jo mit mara mit chera mit tima lolon son de tamchi kambode saddade te khaza chaganton tertawala lonso mama woki nanate stumbo lejanate tawa semchin la tawa ko nanate no bashi neris 那么不光是吃，比如说在藏地的话，就是说山羊或绵羊或者是牦牛。那么在一生当中，就是人类就会食用它，而且就是说他们所提供的这个牛奶或者酸奶或者是酥油或者奶渣相用。相用以后，最后就是他们是如同父母般而养育我们。养育以后，最后就是年老以后，自然就是没有酥油，没有酸奶，也就是没有这个是奶或者是没有奶渣，就是没有这个就是提供知识，他们就会杀死以后就是享用他们的血，喝他们的血，吃他们的肉。因此这个藏地也同样跟这个就是说比罗刹更残忍，而且损害他们，就是损害他们。没是那里的呢，但没那可是满足我嘛，领我嘛，而得起我嘛因的是。因此这个人类真的是低劣的，就是很残忍的，很就是说罪孽是很重的。哦呀，对的。다 데르타르 스트럭처 레탑데 अर्दुबी यानलक जे जोबरते njerte khoirna dugbi yanlak jet tukcha bala da dugbi yanlak jet zobrte njerna terta da yongi chabrcha onana ta tukchuk dugba dugbi yanlak jet zokchar dikona dugba tukchuk onana dugba de chiwari is lemergiwa chiwari is 那么就是说，造杀业的人，就是如果居住了这个罪业的10种之分的话，就必须会圆满，就是感受杀生的果报。也就是说，居住了这个杀生罪孽的10种之分的话，那么这个过患就更重。对。会拿这边那个日做事structure 吧啦，这边那个日做事的чем子的呢？会拿 Mumbaz ke retak so bastavala am sonj chanzina tombo shawata glavasta retak shi rungus thoi che retak te ta teo nyamde manurwa hiban je semchin yimber hibasin res 那么就是圆满10种正分，那么就如何圆满呢？就是我们举个例子来说明了。比如说一个猎人猎杀野兽之时，首先他亲眼见到就是一个獐子或者是鸬子等等的野兽之时，认准了这就是某某野兽，这就是说明确所杀的对象是众生，这也就是属于是第一个之分。哦呀，对，这是呢，这是呢，这甚至因不是稀巴是，这是的，这边那个是那个。 Serius. Tela sundu je kalno jiba ne samba susim jibas susim re samba susim jiba teris. 那么此称之为是第一个之分，也就是机。那么然后呢，对这个野兽就升起想杀的动机，那么这就是说升起欲杀的意乐。哦，对。 다트 순득 삼바 건노지바 다티뇨는 순득 삼바 페르나 카와이나 알라와이나 암도나 르탁겐 즈심친니트 즈심친데 히 다땡이 싹고 삼지그 삼바지 요지텔라는 득비안라 니신데 소심 그 심지바신데 那么在相续升起这个欲杀的意乐，就是有相杀的这种动机。那么对境，比如说是说獐子或者鸬鹚认定以后，那么就是这个机认识以后，在相续要升起，就是说所杀之欲乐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第2个之分。哦呀，对。大的没大当，大拉索巴，那你那把呢？ jurwa sotab lagt lewa ta teresik
那么之后呢，就是猎人用这个火箭或者枪击中它的要害，这称之为加刑，就是说采取行动，也就是称之为第三个之分。也对。他爬了日的嘛，他的这个王不应该的，理性出发几把呢？他对这个王不应该把是啥吧？也能算的是。接着就是断绝，就是那个野兽的这个命根，使它的身心就是举火瓦解，这就叫做究竟的断绝命根，也称之为第四个之分。他得等了对比养了个热当三八当热瓦当，他得热的上上这个第这个对吧？他养了。热的上这个做这个对吧？这样的真的是。那么就是对这样子四种之分，那么此四种之分，第一个是机，第二个是娱乐，第三个是行为，那么最后就是究竟。那么此等四种之分居住的话，那么这个杀生的罪过是很重的。也对。会呢现在会呢，我们班的这个日头的晒开着的，我们班个日头来晒比较是。Werna retak ngumbak retak khawata nawa chidina te hi de retak tangi sa go samji yo bandala je chang so retak te sa go samji yo jide je ta samba se jide tangi sa tong go samji te je de hi da tangi sa tong go samji de samba se ta jorwa ta onana te sa bitala nan da ta memda chidke sanna nan te jorwa se 티 소식이 탈란 바지티뇨 저르와신들 타르투 르트르테 멘다단 칠기 나나는 티 sadda 티 스토코 원봉가다 리단 심냐 소서트 잘 손디가 티뇨나나테 타르투테 스토코 원봉가다 스토 짠 세고나 테레네 티뇨나나 티 삼반 타르투스네리스。那么，比如说这四种之分的话，一个猎人呢，比如说的话，这个鸡就是说，那么他所杀的对境，比如说是獐子或鹭子，他认识我是獐子或鹭子，那么此就称之为是鸡，那么就第一个之分鸡。接着就是娱乐就是说我是鹭子或獐子，我要杀死它这一种欲念，就是欲杀之心的话，这个就称之为娱乐。接着就是说是行为就是升起这个动机以后，比如是采取是火箭或者枪种种的方便就是说行为。就是说，如实去做的话，击中他的要害，就称之为是行为。最后就是说，那么不管是箭或者是枪射中他要害以后，断绝他的性命，也就是身心分解以后，那么此就称之为是究竟，那么就是死之就居住了。对。当现在的这个会拿养会就开始的，当时中央那个会拿会率是说把它làm村呐，同步。为那清桑是个当我讲日换的是这个，你们讲日换的这个会是这个记得呢，日换个让个当轮的用的是的所看记得呢，他这个得生个清桑个日换这个日换第他这个得生个有会那很吧。人们不得的那的，为那路是那肉是那吃啦，用的那，的下锅是的，的这个最的，路的到用的到的下锅是如此，是先进但路也不是吧，因为被肉也不是吧，得到了，得到个这个是。那么同样在这个就是人，就是说宰杀被人就饲养的这个一只羊来做比喻的话，那么比如说在牧区的话，那么这个主人家就是说，比如说这只羊要宰杀，那么宰杀之时，不管是仆人或者屠夫，那么制作这只羊或者牛，那么这个明确认识所杀的对境，就是说羊或者牛，如是而就是如是的话，那么认定所杀的对境以后，此就称之为是鸡，那么就是已经居住了第一个之分。路的到是花古年彼此三把所生建的son，但路的这个
ni shargu saggu samji nyambate sim samba yojitinyo tatinyo samba senres so sim senres 那么他们心里就有了想杀蒙之羊的这个念头，我就说指出以后，我认为这个羊是要杀死的，因为杀起这个就是杀生，就是这个娱乐的话，此就称之为第二个支分娱乐。哦的，他苏巴布蒂的路德伊那做刚伊那的给啦日巴是种的日巴的日的路的出来种呢。Chalta sojig lukan bati sara zoni li gnam sabjir kan lak ndrenwa ke takwa ke jik che takwa ke tubala so ba shi bati so tablak tablon ba ti chi sem ti chi sem chin ti na chu dungal tagbo tan che de u shenang ke jindul chet ri dati takwa ga domje kyang lag domje de sabi thalan ba jitela dati nyona na te jurba seneris 那么接着就是这个屠宰的人就拿着不管是牛或者羊，那么这一根绳子前去捉住将要杀死的那只羊或者牛，那么随即就把它翻倒在地，用这个皮绳将它前提后的捆得结结实实的，接着就是用这个就是细绳捏住它的嘴绳等，这就是在采取杀生的行为，已经居住了第三支了。那么这种就是以方便，就是不管是绳或者任何方便而去采取行为，那么此就称之为第三支就是行为。哦呀，对，他第一个是第看把这个录音呐、录音呐，这个吃东呐，这是他给那他的进步的那给真呐，这是多那第先进的啦吃看先进的啦，那的出脚东了，但我妈的这个不什么没吃把这到有那的，第一个是第先进啥这个先进这个。我是那个还是真正着的吃木个那的我不家里的送的吃嘛吃他的送的肉吃的吃的我告诉他地他说了那个的他都做个我不个把西下吧都不一样了是唱的意思。那么此时的话，不管是这只是羊或者牛，不管是它的这是用细绳捆住它的这个嘴唇，或者是用这个刀割断它的头，那么此时的话，那么那这个就是众生就是带了有就是很大的这个气息分解的剧烈的痛苦。那么此时这个众生就带着痛苦，那么痛苦之时就内外呼吸都已经中断，就是瞠目之时，就是说咽泪汪汪，就是尸体被拽到室内之时，这就是说。究竟这个断绝命根已经居住了，就是第四个支分。哦呀，这是都不一样老些子。他咱多那的，他咱这话个啥子是个，我个啥子这个的，吃多多那心情个做的，干嘛他的，的爸爸这个个看得吃了那些吧，的大东吃些就弄，就弄马上玩有别。松波等这个，天差的没来这他的最那早是把天啦什么呢？先进那松波早晚都被，现在那东波那么大，差不没不到那的，都那意思。那么此时不管是窒息或者是说割断头而死，那么紧接着再来看的话，主人就是用锋利的刀剥皮之时，那么那个牲口的这个肌肉还在一阵一阵的颤抖中，那这就说明当时的那个鳞片的风还没有完全消尽，所以和活着是一模一样的。那么这时主人就即可将这个悬肉放在这个火里烧烤，或者放在这个炉灶之上，就是炖煮，然后又开始大模大样的吃起来。如果想到这些的话，就是生吞活剥有情的这些人，简直跟这个凶残暴虐的这个野兽没有两样。哦，对，的那先进去说的年比六七百个，我的年说的马这样，这先进人不是七百的，300说什么几百，都不一样了，你做长话人别，我是长话怎没这样，没弄那到10年开完真的都把个够长话人的意思。
那么当前有些人生起了这个杀害蒙裔众生的想法，或者是口中说了诸如此类的话的话，虽然他们没有他们的这个杀生的行为没有得逞，但是他们已经具足了了知对境的众生会生起余杀的依乐的两种罪孽之分，所以尽管就是圆满正行那样的这个罪孽严重，没有这样子是圆满正行那样的就是罪孽严重，可是如同经子中引现这个影响一样的罪孽已经染污了就是自相续了。Der mazet so pa po ngu te marto so zenken la dba men nyamba yot chonzet yang nyam yot chonzet yang nyamba dute sot juba po tache ju yeran gom kan tam che ba tam chilla dbi le ndavarte yo ba yin no so。而且有些人认为，这除非是自己亲手去杀生以外，只要就是唆使别人杀生的人并没有罪孽，或者是认为没有罪孽也是微不足道的。但事实上，就算是随喜杀生的那些人，也同样有如是的罪孽的。这样，me riri la semche riri sepe dikba rulu topa yinji, chokchu je dikba chik me mambo gokhar sheba stawa na meberte hi gusoso。更何况呢，就是说唆使他人杀生的人呢？换句话来说，我们必须要明白，凡是参与杀生的每一个人都得到杀生的整个罪孽，而不是杀生这一罪孽由许多人平均分配的。这他会拿人个三年都比人那个是做那他做这个对吧？你把真的人个先前刚到刚到是先前因不得起，他说什个先有吧？他实际马上那对比人那个你做什么人呢？多那人家讲那的这个。chokchuk dikpa kyujo nirjina chokchuk dikpa kyujo yon ritan dikpi yan lako je zognak chokchuk dikpa tatanana ta dikpi yan lako ni zognak dikpa chokchuk dikpa razchen marisi。那么，比如说，就是说，这个杀生实质圆满的话，那么这个罪孽是很重的。那么有些人，比如说，那么对境认识所杀的对境认识机，就是已经认识了；或者说有余杀的这种，就是说余杀的这种动机，也就是意乐的话，虽然没有行为和究竟的话，虽然就是说，那么他的相续已经被罪孽所污染，虽然跟这个实质圆满的罪孽没有这么重，但是仍然是居住罪业的。他人个。chok makche ji chanjina zan la chok chakka chigna ndanda ko na te chok chok riri ke dikpa ta na te jongji on ris。那么，虽然自己没有亲自去杀生，而唆使别人杀生的话，哪怕就是杀一个的话，那么这个罪过同样你也是居住的。让个马是zan la sa chok chakka的马去。当然个做这把来人个他，个一斤的tim的一那呢，天然的个那做这个对吧？你把人装的意思。同样的，自己没有亲自去杀生，也没有唆使别人杀生，而见到别人杀生之时有这样一种欢喜心的话，那么这个杀生的罪孽同样你也居住了。对，这他们知道呢，他会拿。做这个对吧？是的，会拿几十一样些吧，但是的就把他们了，人个做嘛子呢？做这个对吧的，做这个对吧是贵呢的人嘛，做这个对吧riri la me riri la，做这个对吧riri的有呢的是。那么，比如说你就是见着随喜这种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比如说随喜这很多的话，那么每一个并非说是这个罪孽而分担来承担，不是说每一个人都有这个一致就是杀生的罪孽同时都居住的。会那他참성 시교까지会那참성 시교까지 참성 시라 nye pchetanba yokachi nye pchetanba nanga de tasang 참성 시그 nye si ta lakana ratak dana yokachi ta ratak dana nye si de son de ratak dana son de ratak sat di khata parba cham de cherona ta cham sama ke chon jigze
다 때는 저도 소요 그네 촌 직지지 니 쳇한 그 때라 촌 직지지데 이런 시나 니 쳇한 바라 저도 리리 산그 쪽쪽 두바리 종지요는 리스 比如说，这是一家有10个人，那么10个人其中的1人到山上去狩猎，那么狩猎最后就收了一个，就是不管是任何动物收回以后，那么家人说：“我今天非常好，你狩猎了。”那么如是随喜欢喜的话，那自然就是这个杀业的罪。那么同样10个人同样都居住了。哦呀，会得到个人呢你都谈起到呢，这个都把的我生过生。因此，知过就是杀生有如是的罪业，那么此罪业也要如是而认识。哦呀，那别人个去这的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说那么的，他们这个是把你的童年，你别真那么放弃，这个难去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爱就来一个。Oh